有消息称下半年会陆续开放体育场馆，艺人们可以举办演唱会，而王源的个人演唱会正在报批中，如果报批下来，粉丝们就可以正常追王源的线下演唱会了。线下演唱会一直以来都是王源最大的梦想，从去年夏天开始他就有举办线下演唱会的想法。去年他申请了在上海举办个人演出会，场馆已经搭建，团队也找好，但是因为某期演出取消了。今年王源的小型 Live 橘色天际线是弥补去年夏天没有开演唱会的遗憾，他自己带着乐队去到海南三亚的海边筹备了一场线上演出。王源每一年都有发专辑的计划，今年也不例外，眼看就要夏天了，王源的新歌也即将上线，伴随而来的就是舞台，希望这次的演出可以顺利，在今年夏天不再有遗憾。王源一直都是以音乐为重点，但有好的本子他也会选择，不会放弃演员这条路。最近有消息称王源将和张雪迎合作拍摄电影《星辰大海》，下个月月底开机。张雪迎也是一位不错的演员，年轻人在一起也很养眼。拍摄完这部电影后，王源还要进组偶像剧，在拍戏这方面王源还是挺有自己的想法的，不适合的角色不会接。他也没有避讳和女演员接触，曾经与欧阳娜娜一起合作过电视剧《大主宰》，今年又与任敏合作的电视剧《灿烂灿烂》都是导演亲自找的王源出演，他与剧中的角色有太多的契合，只不过王源的演技还是需要不断磨练才能更上一层楼。最近时代峰峻的学生们都迎来了高考查成绩，今年十八楼大部分的弟弟们考得都不错，他们的其中一位老师裤子发文感慨恭喜他们顺利中考高考，配图是 TFBOYS 的照片还有二代的照片。裤子老师作为时代峰峻常年合作的老师，他见证了 TFBOYS 以及时代少年团的成长。裤子老师在评论里互动有提到三小只，裤子老师透露三个人很好，虽然不见面但他们的友谊不会断，裤子老师也一直跟三个人保持着联系。虽然 TFBOYS 已经出道九年了，现在三个人顶峰相遇，裤子老师也慢慢退出他们的生活，但他们还是曾经的 TFBOYS， 只不过平时不见面，但私下一直是三胞胎的男孩。